怎么说，兄弟们，第一把卡拉金吗？可以上来这么狠啊！大主吧，好吧，我们师兄弟大主第一把上来先吃个鸡。谁没进啊？来 ，Let's go！ 啊！真他妈下饭了哈！这家火车头西贡米粉，兄弟们，好吧，世间无人能出其二。上海的蟹黄面还是好吃的呀，老师啊！你说的肯定是谢家大院，对不对？ Yeah. 只能告诉你三分，不是三分，六分，好吧，六分。六分吗？六分。还有更牛逼的吗？你下次来，我带你去吃一家米线加一家米粉，让你明白，其实生活它很简单，工作、睡觉、饮食三位一体，就是简简单单的幸福。就是个米粉米线就悟出这么多道理的吗？你如果有我现在这么满足，所有的残渣全部吃完，加喝了半碗汤，加所有米粉全部下肚，你就明白一切。然后老朴没进来啊？哎，我怎么没进来？我卡在外面了。他卡在外面了呀？那我们退了呀？啊，我重进一下游戏，我换个节点。王姐姐，你双重麦哦。我给关了。哎呀！我操！什么意思？哎呀！太撑了！对不起！哎呀 ，OK， 准备了，宝贝们。主要太满足了才打嗝，知道吧？吃开心了才打嗝，一般都是这样的，兄弟们。怎么说？我们今天四兄弟来点小彩头，兄弟们怎么样？可以啊。200一个，最低结给最高。搞吗，宝贝们？那要都不行了，怎么结？就都不行，就留局嘛，都零杀就留局嘛，好吧。嗯。什么意思？现在上次的仇，这次老子必报啊，老师。我不是呀，我肯定是造福大家的呀，你们不要盯着我呀，肯定要小心茄子呀。你打我真这回真不行，真杀不了，我这回压不住枪。真能压，你是真能压。真压不了，就 COD 打多了，真压不了。COD 那游戏打完了，啥游戏都不会玩了，茄子。CS GO 还行，就打不了吃鸡。对，好鸡巴痛苦。COD 这两天外挂很多啊，我这两天已经不太玩那游戏了，把都有挂。而且还打不过，全锁头，我吐了。关键是，你勉强把他干死，他还可以复活，这是最恐怖的。这么恐怖啊？对。你没玩吗？兄弟，那游戏挺好玩的。没玩呀，我感觉还是吃鸡香呀！哇，我最近觉得吃鸡是真的好玩。香，你因为我知道，因为你现在能杀人了。怎么说？有没有什么套路？啊？哪跳？等会儿三二一，我来说好吧。嗯。请道理老师，这一波一个人投两波，有点慌的我。
那不怕的呀，强哥肯定不可能垫底的呀。呀，我可能要垫底的呀。哇，你们是不是开延迟了呀？都20秒呀。哦，我等一下开一下，没开延迟。可以。走走走走走，右边，海景房永远递交，好吧？右边吗？对，海景房呀，永远递交呀，宝贝。好还远啊！呀，没车，我烈烈。哎，我看到了，我后屁股后面有辆白色，但有人抢。完了呀！我要在天上被碾死。就一个进来吧，啊！我要救你，好吧？你有车了吗？啊，没了。哇，好多人朝你去了，兄弟！看我，我来了，你在厕所等我一下。OK。走。呀！来了陷阱的呀！不是啊，哎，我的也开了呀！快走！我们先走了啊！不是走不了了呀？我们走不了，不关我们事了呀！不走了呀！可以，完了，完了，我操！完了，可以，哎，这什么意思啊？完了，杀人！我操，你怎么搞了个地刺啊？我操！走，是我车技稳的。哎，没电了，交警员，下面。哎，我刚刚看了有一个。摩托车上面三个人往那边去了呀！我也看到了。哎，我们这个圈无敌啊，没事过去我直接一把汤姆逊打到他们头皮发裂开。可以。精确掉啊，我们。小地图肯定不挡，肯定要挡住呀，兄弟们！这么挡小地图怎么玩呀？小地图没挡，我操！这没挡，没事没事，第一把小问题。小问题好不好？上了。第一把小问题的呀，我们这次落地集合了呀。第一把就给他们来把鸡好吧，兄弟们。可以。哦，走火。我操！我这没枪，我旁边好像有人。起飞！直起好吗？起飞了吗？直起，直接起飞的，叫直起。有枪没有啊？我操，空手呀。没有 AK。你们谁想坐飞机吗？先收。真不想。大脚万一坐得头晕啊。真的上过飞机。哎，我没找地图吗？哎，我操！我刚找撸啊撸，哎，我裂开。啊，我起雾了。起雾了。哎，有没有556子弹啊？来一点啊，中华枪。我给哎，我找切灯了，哇操，无敌！我有无敌了，我进房子了，我要进房子。我受不了，怎么个个都无敌了呀？怎么张嘴就无敌啊？
我快扩，我快扩，四费六费。我跨了呀，我他妈的啥都没有。哦，屁股面。人马。走火了，我操。这里有那个猛男。我不是，不是我他妈物资冲锋枪不拿，就他妈暗示物资不行的是吧？多一个八倍，多一个八倍。哎呦，有人不讲道理啊！来车了，来车了。龙瓜有没有药包？药包。对，来一个。分一个，可以。来车了吗？在左边停了。不是，他们来了，我们怕吗？我不懂呀，怕的呀，不是今天我们的班子怕吗？我脚下，我脚下。你现在是不怕呀？你脚下有人吗？哇，三个快扩。这边已经来一个。留一个。你现在已经赚了600了，你肯定不怕呀。哦，就意思我们三个人都得给他的呗。我们没杀人啊。肯定的呀，我们三个都没杀人啊。好狠啊。哎，把我突了呗！他从来不亏的。我操，怪不得老马不来呀！他那天6000吐出血呀！来，水友进来，哥哥给你看个东西。哈哈哈哈！什么？他在你后面吗？我反正我这里听得到脚步声。有人吗？这是挂吗？啊！牛逼！快来我救我！这你妈逼什么情况啊？怎么了？哪把你打倒的？就我那个围墙那里，可以来救，可以救。我来救。在楼上倒的是吧？对，在楼上倒的。快来！没人扑。我可以打了，兄弟们，我可以打，好吧，我现在很强。我二级头直接被秒掉，我操！来了，我上来了，没事吧？应该。我没事，他没来。我操，头没了呀！直接没。啊，托四榜有没有？托四榜摸，没有。给你个八倍。给你个八倍，在左边打的，反正。要我缺个托斯板，很关键。我这都是雾，也看不到啊。哇！哎呦，我操！我咋没甲呀？托塞板我可以给。哎，我刚才我记得有甲的呀。哪里有甲？我操！我一个就在裸奔，我吐了。呀，来法用四呀，你妹妹的！无敌！哇，多一个六倍，太肥了呀，兄弟们，这把。六倍。都有背景。六倍有人要吗？六倍。都有。我打茄子那人去哪了呀？就比刚才这个方向。步枪枪头带一个，宝贝们。为什么道号不用 SK 是吗 ？SK 是可以带四个飞剑啊，道号只能带三个飞剑。SK 是厉害吧？楼下关门了吗？我姐姐。不是我关的门。
强的人啊。呀，没有。哎，他人呢 ？M 四之前房子里没有，之前房子里不是 M 四，之前房子里那个是，那个是另那个是 M 幺六，这位老六，阴着的。有人狙我，仓库那边。先收先收，把我的枪收起。游戏正式结束。什么意思吗？比赛我将正式托管开始。再来个枪头，好吧，来个枪头，来个那个，彻底无敌。好像在马路对面那三个仓库打的我啊，小心点。我在挂专狙。游戏正式结束，好吧，兄弟们，正式结束。正式结束，正式结束，彻底结束。我傻了呀！你捡到什么东西你就结束了？彻底结束。是怎么结束吗？就是我将接管接下来的45个人头。哎呀，好好，我信了，我信了啊！全你的。不，除非他们提前死。还差一个腹腔枪头来了，我来支援了。茄子，你瞧底下。在哪？在哪？就这个币。我这往门口爬，往门口爬。哪里？就在我前面，好像就一个，在那个红三层楼，红三层楼楼底下。我丢晕了，我丢晕了，可以拉，可以拉。红三层楼楼底下，我能救吗？我现在能过来救吗？在茄子那边，我这能救。就这个人，就刚刚秒茄子那个。你在哪？我从后门进来的，是吗？我进来了，我进房了。哇，他给我秒了啊！你们小心点。对，我感觉他妈的，刚才我二级头直接被秒了。有多的步枪枪头吗，兄弟们？哎，我们后面有人打我了，后面来人了。不是后面，哎呀，他妈的，开打！我操！刚上这个位置190。妈喜欢对枪，我操！98K。我看到了山上。你来。山上什么位置？哪个？哪边？山上175那个石，这 S 那个石头后面看到没有？山顶那个石头。哎，来呀，对呀。看到没有？被堵着呀。对呀、啊，我先把近点这个 B 干了呀！我操，不敢动他呀！老六起来看不到啊，不敢动啊，他不敢跟我对啊。看到了，还在红楼。不敢对，他不敢对。搬过去了，不围墙。一枪跑这个屋了，跑140那个屋了。140哪个屋？这个屋140那个绿皮屋，看到吗 ？OK。大楼是绿色的。OK。进楼了吗？还是去后面了？应该进楼了。妈可我操，受不了了！啊！啊那是他的队友。我操，主要太老六了，他也不漏。嗯。没人打呀。我们一起把他莽了，有没有这个说法？可以走。操你妈！这老六，不是这个，不是他，看到了，快来，我前面，来了，围墙那里，那大巴后围墙，
我闪光。几楼？两枪。一楼。要脸上。打了，死了。啊，安全了。还有人吗？原地还把狙在打。找一下这个鱼，我去找一下这个鱼，我去楼上看一下。你们谁说话多？我有四个，你要吗？我给你两个。要。我去前面那栋楼了。我操，我们这躲得有点死。什么意思啊？咱俩了。不说话就一个劲杀呗，现在。我搬了啊，想想。我感觉我充满了力量。我炸了。你就是过分了。喂，你杀三个，杀两个。两个。我杀一个，通关杀一个。那没杀就过分了。妈，你六百，他先死三个了是吧？妈的，俩，他俩，谁有扩容呀？谁有扩容呀？没有的呀。谁喝的多呀？我给你一瓶。这个头甲有点烂，有好的头甲吗？我拿了一件。这个圈还可以啊。怎么说？过该，兄弟们。盖亚，那前面一直有一把狙在狙我们，我觉得我们要开个车。怎么说？开个车吧。茄子直接上了，茄子直接走了，走吧，跟他。没事，我去开个车吧，我看有没有枪械，我等下可以拉一下。把我他妈车他给卸了，快上来！哎，真是日了狗！没办法，这车他给卸了，打完了。真的。这车开不得，哎，有人打枪打空投的，我听到了的一声。后面搅水，兄弟们，搅不搅他？在哪？后面去，现在空投。来车了，摩托车。啊，我这里三级甲，我这里有些三级甲多的。来了。在哪？咱们我这里。这把要吃鸡就等签到吧。好吧，怎么说 ？OK。我操，这是什么防备呀？又一件三级甲。我操，兄弟们，天不绝我刘某人。我。他们那边在一直打。扩容有没有？扩容。莫德。天，那个空投抢吗？兄弟们。在哪？我不要吧。在那个这里有一对，我不要点。OK。要不要有一对？感觉要吃鸡啊，稳一手啊。稳一手。那有人打你啊？下个圈你妈肯定在山上呗，哎，抢山呗。走。你右边读不见啊？那边一直有把狙。右边读不见，小心点。看看，准备回头打。我看前方啊。要从山下走，从山下直接绕过去。
我们跟打儿子一样。没事，现在有众多大树、大自然的馈赠在保护我们。怎么说？你们药品如何？我113。头上。哎，我操！打到我了！这个臭憨，药不是很多。我的头顶上啊，我的正头顶上，但就这个狙一直在打。怎么说？你们上得来吗？我想去给他摸了。又来炸我们了。进圈吧，我建议进圈吧。就是跑了是吧？对。开车走了。茄子现在很急，他想要人头，老是跟着他。呀，什么东西啊！哎呦，搞毛线呀、啊、的，真的，几个意思啊？762子弹谁有？问一点。啊，他几个人头了呀？三个。762谁有？分一点，兄弟们。我给。过来。来。地上丢了100多，快来。来了。这个人是那个狙吗？他骑着摩托车的，我们左边山上，左边山腰有人。脸上有一队啊，你们可以上山，来我这。走吧。这他妈也他妈开了，你们打预瞄也他妈开了，兄弟们。我操，我就不能强飞，我就不能准飞。你妈枪枪都是预瞄，还他妈开的，我裂开了。我们直接杀人了，茄子我们俩炸了。妈的，他妈了个逼！你过来。打两个。他妈了个，现在谁人头最高啊？我三个。我三个。哎，结双倍。我操 ，double， 我炸了。哎，我们在圈外啊，外姐姐进圈吧，进圈，走。我这下面有一队。我过来了，他们在打，独立哦，你来了，我在你后面，完了，四个800，我这前面还有一队，什么位置看不到？我的 N1 方向，东方向你右边。你左边的呢？我打了一个，应该还有一个。他妈的，先杀一个。800。我操你妈！你真的假的？OK， 我他妈两个了，哎呦，呀，别杀了，别杀了 ，yes， 快走，快走，进前的那边，800，快，不，东哥800无所谓，吃鸡啊，我老子不想800呀，啊，我没看到，呀，他们说我左边有个人，我没看到，我他妈裂开。裂开！哎，我跟你妈的侦察兵一样，我在那儿。我靠，左边有一个吗？下面蟑螂，蟑螂，啊，起火了！左边有，要身体小心屁股啊！干！要打他妈的！
很急，我操！兄弟，兄弟，兄弟 ！I'm sorry, I'm sorry, I'm sorry, I'm fucking sorry。这还有吗？哇，他大家一个！哇，怎么大不中呀？这个人他妈的往下走，这个东西跟水平的不一样。两个，老师，他打你的在哪里啊？在屁股后面。我操！就两，这车后面两个。你们现在二打二打一。屁股面，屁股面！我操你妈！哦，冬瓜强是冬瓜强，是冬瓜强！我操！我吐了！冬瓜强，你看后面吧。不，茄子杀几个了？屁股面！我操！我刚以为就一个，操了！啊！我操！拉一下！完了！完了！你什么意思？你拉不拉？哎，先打，先打，先打！啊！操他妈，我压不住枪的。你杀几个？你先别说。我杀四个。三个。关姐姐呢？我杀五个。一千。哇！我操你妈哟！本来就他妈的这两个人头，我拿了他妈拿一千啊！操你妈！我后面那个杀了他妈的，这把绝对没你们的事。我后面那个杀了，我把前面他妈全部打死，啊！我马了，那个人是打靶，你知道吗？那人在，他有走位，那人有走位，他一直在走位，他不走位，我打六个他。哇！我操你妈 ！COD 打多真压不了枪，我操了都，真的是操了。怎么说？我看一下延迟。看一下我二十秒。哎，不是我贪。后面那个人，你换个正常人，他死不死？他从山上到山下那么长的距离，讲道理，正就必把他必给他点死了。只能说我马好吧，兄弟们。我马有错吗？马肯定没错呀。哎，怎么开延迟啊？高级里面。高级里面吗？高级里面。哎，你们是不是把我当猪在宰啊？嗯。跟我没吃的吧，强哥，这把又 YJJ 跟你说了呀，还是狼的呀？是的呀，不关我的事啊。YJJ 拿这把，这把怪我，这把怪我，我操！我要上去，应该能把那两个人宰了的。没有，我感觉我感觉还是一把一个头吧。这打的 COD 真压不住枪，我他妈我刚才真的有点着急了，我这枪根本压不住。我操！我们他妈这把不会给后面那个老六吃鸡了吧？这 B1V2，哇，我裂开，那个人挺强的，他那波是必拼不过我，因为我扫到他了，他用手雷将我引爆。我最后打的那个人绝对是个高手。我捡了一千，我给 YJJ 刷两个火箭是吧？哎，吃鸡怎么办？吃鸡 double 吗？吃鸡有 double 的啊？没有，晨晨这样还。一把一个头吧，真的。那可以，那吃鸡 double 可以吧，兄弟们？可以，这没问题。行，吃鸡 double。强哥，强哥的两发火箭啊！我操，两发火箭，我操！我操！他不是两百一个头吗？没有呀，茄子说改一百的呀。我操，你还我一个火箭！没有上。下把嘛，下把，这把开始，这把开始。耶、yeah, ，强哥的两发火箭，我心态崩了呀！是强哥，我等下应该可以给你刷，好吧？跳打，咋说？
是我菜吗？我本来就菜呀，兄弟。哇操，挺猛的呀！你上来干了好多个，都是你先杀的人。不是，我跟你说，一定要菜逼的人设，你知道吧？就他妈就我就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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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菜的一逼，我就菜，一定要这个人设，不知道吧？不然他妈不好搞。刚才你妈逼我都心慌了都。哦，他妈的能抵押的对吧？抵押。你几个头呀？两个抵押，两个头呀。你两个头抵押呀？你在搞六六呢，宝贝。给你补刀，真的甲亢来了，我要。咋说？咋说？去哪？咋说？回家吗？怎么说？回家，兄弟们，回家好，回家。上把回家有迹象的。我操！哎呀，有的补他妈的个逼抵押的还好一点，我操！有抵押能接受一下呀、啊？对，抵押就好了。没事没事，东华强给你算抵押好吧？等我给你算四个飞机。可以。可以。可以。怎么说？需要车，兄弟们。但是我先不给你算，等会万一要我抵押的话，就留一下账。我这一帮这个班子里面我应该我是最菜的，我是柳车，我操，怎么那么多人呀？这个破地方怎么人这么多啊？他妈的，这里谁第一个抢到车，真的全部给他们撞死。我是柳车，你那车过来接我一下好不好？呀，我脚下已经有的，我不会他妈死在天上吧，兄弟们，这人不应该这么准吧？强哥，慢点！强哥，稳住！强哥，我不会来马踏军宴的。可以。我肯定能看。接我一下呀。来了，我来了。狙击在哪里？他们声音太小了嘛，我开大一点。三。我来了，我来了，我来了。对，这边。那里有一队。哎，圈又好呀，宝贝们，又是圈内呀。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这里有一队，好吧。先过，快点！快点！架飞机啊！左边有人，拿枪出来打的。假车库，我操，一队好多。走走走，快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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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太大了是吗？我跟你们说，现在不是那个蓝洞三周年送套衣服吗？我们等下可以把这衣服穿上。在这个游戏里面，好多人穿这个衣服。可以，就我们可以混水摸个鱼，好吧？这红色衣服那个逼又他妈来了！这法想走一个妖路，兄弟，这法想走一法 ，Victor。开车来 找我们了，犯山了。你让他来试试看，让他来。他妈的！哦，这把他妈穷的淌口水，我裂开了。开左边去了。我没了，我没了。你怎么就没了呀，兄弟？哎，我操！我操，这把这么穷的吗？好还穷，真的穷，兄弟。是真穷呀。这把就一把冲锋枪了呀。呀，快货一个都没有，我裂开了。妈，上把这里太肥了，这把这里不刷货了。这把我带你们飞，这把。真的吗，强哥？真的，你信我的。
这把没有腰路了呀，那个他妈冲锋枪扩容丢了。这把你们让他来试试看，让他们，啊妈的，这帮水友啊，有本事就过来啊！哦吼！哇，怎么这么穷啊？哇！哎，这你妈被收过了吧？哇，太夸张了呀！这个地方，你别慌。哦，无敌。什么意思？走火了，要，带走。过来救一下行吗？关我们事的呀。枪头要不要？要。我跟你说了是吧？我带你飞的。哎，他怎么自己一个人去干起来了呀？这个人，你们山上去一个，我们山上吗？对。那我来找你。怎么说，强哥有货吗？来，我这边打一个啊，应该还有一个啊。哇，无敌！我真的很难受，这把。老师，我跟你说，这个位置有点难受。我需要点5.56宝贝。给你点。地上，那后面，外面。好点。怎么说？开干，兄弟们！搞呀，把这个骨头收了，我就搞了呀。等一下啊，我可以搞了，兄弟们。我也可以搞。急救包怎么说？强哥要不要？来一个，给你两个，给我点762有吗？白姐姐，开车来救一救吧，真的。怎么说？他妈的，开车来救一救吧！来，不是左人他妈的就喷子，我他妈的都没法打的。你那有人吗，瘸子？他在外面围你吗？在那个山上，好他妈多人来了，我他妈的这有人打我。来人了，老师。哪儿？我们来过谷仓，来人了。前者来上车。快走，先走。我操！谁在丢炸弹？就是他，我们谷仓。看见没？围墙有一个，你交底下，脚底下，现在死了，倒了，哪里有把枪的点我，有把他妈什么枪，有把威武我，啊，等一下我接个电话啊，哎，哪有把枪的就打我呀。
怎么有枪在打我呀？飞机。三枪三枪，哎，那仓库两个啊，啊，好准，我打他一枪头，他打我一枪头，我来弄他，他奶奶的，有喝的吗？哎，右边上上上两个。呀，没子弹了。有喝的吗？有有。你他妈那么晚没用我操！有车，有车。是吧？感觉此地不太久留啊！他妈有镜子吗？什么镜子？你要什么镜子？啥镜都行啊，一个镜没有。我给你个四呗。给你个红点，给你个红点。怎么说？五六有多的吗？五六有多的吗？咋说吧。五六有，但不是很富有。山上有两个，有两个六六，怎么说？要么给他们弄了，兄弟们，直接开车上去给他们狙了。感觉可以。感觉可以，这两个枪法应该不是很好，打了我好几枪没中。怎么说？我开车接你们。都有车吧？茄子刚刚开我那个车吧。呀，我得，我可以干一下。怎么说，冬瓜？怎么要不直接进圈，直接进圈卡桥了？要不去堵桥，兄弟们堵桥。接一下，接一下，接一下，接一下。我来接，我来接。我操！完了，完了！我操！茄子，你连个头都没有啊？没有啊，他妈的！哎呀！我们桥中段还是桥后段堵？你们觉得？后段吧。这里。说句实话，不太适合堵桥。那算了吧。啊，这很容易被人偷屁股，这个桥。收一波怎么说？可以收一波。我说东方强，你收一下，我去开个东西过来。我当门卫了。开车了，哎呦，我他妈被老子杀了，我操！没事，我先去找个飞机。我这来了，近点了，近点了。我他妈裤子都湿了，兄弟们，这一波我操！什么意思啊？过分了，真的过分。这来这里急救包好多，兄弟们，来来吃。你真的很过分，你知道吗？你太过分了。哎，五六给我来啊，可以。别再杀了，求你了，不要再杀了，不要再杀了。有没有人要预定个飞机机票的？只有一个位置。预定，预定，预定，预定。
可以。豪华头等舱38000，好吧。老师，你杀几个了？三个。多吐了。把三杀开局有点过分啊！他真的过分。那不好意思了呀。就包里面安静的很，就看他一个人在那个杀。哎，有鸡，有飞，有鸡。我鸡是他。搞不懂了，真的搞不懂。怎么说？你在哪里降落的 ？YJJ， 他在马路中间。可以，我来了，好吗？你现在就要飞吗？我等会飞吧。我们要飞吗？我们再把他妈四兄弟集合吃鸡啊！我就把车扯回来。要飞吗？哎，飞他妈的好吧！我们空路两军。空路，我们在天上巡逻，好吧？起飞！打我！啊！我中枪了！我中枪了！我中枪了！打药！你打药！你打药！进圈！进圈！进圈！两开车，我们进圈，快！哎，比我那边快呀！比我那边快！我姐姐比我这里快啊！你打他呀！你打他呀！我打累了呀！算了吧，我知道了。好多人。楼上还有。你如果看到下方有人，我们可以投弹，好吧？投弹容易中一点，天上是真不容易打中人。哇，你在秀什么东西呀、啊，宝贝？哇！我飞机很稳的，好吧？天天开飞机。那我们飞高一点，帮他们侦察一下。不要慌，好吧？可以投弹，好吧？这个楼顶可以投弹，我记得上面有一个人，前方。准备好，你别拉啊！你别拉环啊！我不拉。哪里有人？哪里有人？看那有个洞口了没有？看到了。那没人。没有人。底下。投弹，投了！火力很猛，讨厌的呀！哎，不会，这妈的就丢在上面了吧，怪姐姐？不会不会，三级甲节奏，来，这三级甲，来，我开慢点，你点他，左边看到没有，半坡。看到了，别开了，要炸裂了！外地姐，快跑，快跑！下面有车，真的要溜，要裂开了。到了，裂不开。上面打人太难了，他晃的一逼，你知道吧？他是两个移动的物体中都在开枪，这是只有刺客联盟可以做的。要爆了 ，YJJ， 不能再俯冲了，不能再俯冲了。我们在消耗他们子弹，好吧？我们他妈的消耗我们的性命，我裂开。小心楼梯摸进来啊！楼下没人吧？没看到，楼下有人吗？没有，好像没有。但现在不一定啊。哎呀，在外面一直飞，没看到人。哎，我看到了，那个红楼上
那个楼底下有一个小红，看到没有 ？YJJ 跑进去了，好像就一个吧，干他。对，干他，干他，走走走，走走走，兄弟们，有一个啊，有一个，我看到了。走，前面三栋楼里中楼。走吧。他有车的，那个人有车的。要吃他吗？算了，不吃了吧。别吃，往高打。啊！我把轮胎卸了，他妈气死！走，兄弟们，两个轮胎都给他卸了。哎，后面来车，后面堵里来个摩托。他不应该从我们这走吧？进圈再说吧。走啊，进圈。我前去给你们探个路，好吧 ？OK。我操 ，YJJ 飞机是真强，兄弟们 ！YJJ 飞机是真有东西。我操，看到了小红，看到，掉了两个。没了。可以，这波拉波枪向好吧？还行。很关键，很关键。左边山上。后面掉了个空投，我操！你妈喂！我去了的妈！不来了呀！你赶紧啊！我去了。我这你妈！哎呦！打我们骚标。我们现在这个斜坡待一会儿，这里可以。还有他妈这种好事，我操！上帝刚才有人的，看到了。我们的330方向。完了，我们被架死了。左边也有。我们只能从下面过的呀，下面走不了，冲过墙。你的正前方有一队，两队打起来了，走，左边，我先进圈，先跑，头顶上，好了，左边是谁丢的呀？不咱们丢了。我看到了，我把他妈杀了，抢了我的人头，操！一百没了呀！你们杀几个了呀？四个。我一个没杀。攻关了。山上。一个。哎，拉我一下，老师拉我一下。我知道，我打个包。你又在这儿。哎呦，这枪好难压呀！打不到你。完了！我操！我没了！完了，我也没了。有人在瞄你！我操！啥意思啊？我操！下来一点！不是凭什么打得到我呀？不是很懂呀？哎！你不抢！哎！不是哪里能打到我的呀？哎！我去他妈的呀！杀几个最高、哎，不是这个角度凭什么打到我的呀？你妈都卡死了呀！最高几个？我杀一个，怎么说？我操他妈的后这边还有人，我他妈裂开机关枪！我操！后面是吧？是吧？哎，我日他哥老六有个逼！等一下，你杀几个？你先说吧。我杀一个嘛。四个，四百块。我操他妈的个逼，那个屌毛把我人头给抢了，不然你妈逼平摊的。
什么叫平摊啊？谢谢 Big 茄子送的四架飞机啊！谢谢谢谢谢谢。不是呀，那个位置打不到我们，不知道后面那个人在打呀，所以没有丢烟，直接拉他了，以为是前面的人打的，知道吧？我杀了一个吗？没杀吧？是我击杀了吗？没杀。不是，就这水平，哎呀，水友们，真的就这水平。不是你们他妈的逼是在训练特种兵吗？这里是特种兵最强战士预选赛吗？就这水平呀，我裂开了呀！哎，我操，不是你妈送我们有折扣的呀！我操，我他妈送了四个飞机，这有抵消的吗？不是啊，只有茄子送呀！谢谢 YJJ 啊，泡泡送的四个飞机啊，谢谢我泡哥，没杀人啊。不是 茄子送就可以了，没事没事，哎呀，老板有钱呀，没关系的呀，没事，那就冬瓜强四个飞机帮你送了，好吧？可以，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小问号，你是不是没有朋友？我吐了呀！哦，妈的，我操！我刚刚听成茄子杀了三个，只差一个就跟。乔老师一样杀得多，原来一个没杀。你们的要求越来越高了，你妈又是封烟还要翻滚，要不要他妈倒立救人嘛？你妈能杀人就可以了呀，要求越来越严格了，我操！怎么说？我是真当特种兵呀，回了几次家了，不回了，好吧？这把我们稳一点，怎么说 S 成功了。这有点远，拉倒。稳呀，兄弟，搞稳了呀。行。稳就稳，好吧。他先去了，就真当我们是特种兵呗。弹幕啊！你叫要打 CSGO， 这手指头给你。我来给你们当空军找人，好吧？呀，感谢刘飞啊送的两个飞机啊，谢杜宝啊。怎么样？这一手穿桥洞可以让人很久很就学很久了。夏老师还挺强的，我开过摩托，我开过飞机，我知道那东西难开。有车有车，我最快。我需要接，我来接，好吧，我就是接。行，不是你在哪儿呀？不是你怎么落他妈那边的呀，兄弟？我说东哥强，你要走还是要收？我走呀，我肯定要走呀。舔一下，没人，等会再走。我们把这里舔了，好吧？你那边也没人，我这边也没人。把这里。没事，我们先出发。啊！哎，东哥强，有油帮我捡一桶啊！走，上路了，兄弟们，上路了。别守了，上路了，贝贝。你在哪里啊？我在这边啊。哎、怎么说？干了吗？妈的！哇，啥呀？还可以吧，引了一个人给你杀。外界后面给你留了辆车啊，后面给你留辆车，我们先走了。没事，我有车。车我很快。呀，我舒服了。你舒服了吧？但是机场学院我们现在过去有点来不及吧？来不及吧？那咋办嘛？那咋办嘛？那咋办嘛？你是不是今天晚上不想睡？那咋办嘛？我真不想睡。那咋办嘛？那咋办嘛？我怕你撑不下去，真的。算了。
算了。我的意思是，要不我们改变一下策略，可以溜了。我跟强哥直接上头去了，我们两个温饱都没解决呀、啊。那咋办嘛？你又来了是吧？不是，先问一下那咋办？要跟我那咋办呢？今晚快来行吗？哎，你们上次谁是冠军呀、啊？我也没搞清楚。没有冠军呀、啊。哦，平分秋色。让我们睡觉呀。啊，强子你们俩都死了。可以可以，牛逼。快来行吗？真的。那咋办吧？最屌的是那。后听到后面已经不知道他妈在说什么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听了半天，我听到，强哥，小心，我没枪，我走了，我拿枪去了。强哥乱杀了，开始。我跟你说，吃了我的总归要吐出来的呀。他们那天那咋办嘛？老子听到后面是听的什么拉闸斑马，也跟斑马有什么关系？为什么斑马又他妈要拉闸？我他妈裂开！要蛋炒饭嘛？后面那咋办嘛？听成他妈要蛋炒饭嘛？我人捏马尾！妈太晚了。哎，你当心，他们那边还有。我马上来支援强哥，马上支援。摸个甲就来啊！我这里有三级甲的，你怎么说？多的吗？多了。来了。但是你过路的时候一定要当心，好了。OK OK。我不想失去你。OK。我准备起飞了，老师。这就起飞了吗？我过路了。就在一楼。他在你房间一楼是吗？没有，不是，我说三级甲。哎，我拿到个空投枪。什么枪？叫蟑螂车吗？啊？就信号枪，你要吗？牛批！穿云箭。哎，我们不要蟑螂车，肯定要他妈的空投枪呀，宝贝。出空投枪，我们竞拍，好吧？20元起。多少？20元起吗？20元。200。狙击。交易了，兄弟。交易了，交易了，交易了，交易了。成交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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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成交了。哎，就不一多压点吗？成交了，成交了，成交了。你他妈什么意思啊？你妈一把。你是个傻，你他妈的，你也是个傻逼，他妈的，开口就200。一把一二十起拍，开口就200，是他妈是个老板。一锤子定音，好吧。你拿去爽吧，拿去爽吧，一把游戏而已嘛，反正。哎，拿去爽呀！就不加的嘛，太高了呀，出太多了。我操，又撞到了！不是老主啊，老板您这边确实大气。面子都要给的呀！我操，强哥的面子肯定是要给的呀。好吧，又是斗鱼20米是吧？对，我毕竟都斗鱼的呀，以后日子不好过呀，学友们。我心态崩了呀！怎么说？556来点，宝贝们。哎，我不知不觉间我就无敌了，我还没发现，兄弟们。哎。有红点带一个，来给你这个，强哥怎么说？黑管管，牛皮，我给你这个好吧？哎，可以，给你点556，好吧？556来点，你有多少？可以了，够了。你备弹多少？备弹150。OK， 差不多。
我可以打，我可以打了。车身，车身，车身，有车。我听到了。高。牛皮。你们开的枪吗？嗯，我开的。Okay. 来，急救包分你点，强哥，分你三个，好吗？马踏飞燕，我他妈飞就死了。马踏飞燕的。哎，毒来了，怎么说？走呀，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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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溜溜溜溜溜。没有车呀？哎，我们怎么来的呀？我们的车在那边呀。那走走走，去拿去拿去拿，走走走。等一下啊，等一下，我补一下，我补一下。我感觉有炸，我跟你讲，真的。你说这边吗？对的。应该不存在的吧？我感觉真的有炸。你当心。怎么说啊？东方航空方便快捷啊。走走走，快快，强哥。来了。东方航空了吗？你就。对呀。他肯定不是。哎，我操！他把轱辘给卸了一个。一样的开没事。呀，他妈有空军呀！你们都在车上了是吧？我也是，我他妈戴着耳机，我好难受啊！我操，我鸡皮疙瘩起来了！啊！我日你！关了，关了，关了，关了！哇！砸了，砸了！哎，前面有白车，小白车！看到了，看到了。我操，这茄子怎么在这里呀、啊？茄子啊！哎呀，我吐了！他妈的，说 S 车你们不来呀、啊？他妈的！我去接你，我去接你。我有摩托车。啊！我点错了！哎呀！我先去找个安全区的圈吧，好吧？找个地方。没事，我接你。我接你进圈要吗？信不信我的设计啊？我还是我。哎呀，被强哥截图先扔了，感觉对我很不放心呀、啊。你上次两个马踏飞燕，差点把我那匹马弄死了呀。可以。咱们怎么走呀、啊？有人要买机票吗？二十起拍。买不了，买不了，太贵了。你要多吗？真的吗？啊、你要多不多，老师？我多的，我多的。你，上。我3303。303。茄子，你有油吗？没有。哎，我503。没有，没有。啊，屁车人干我！你们知道吗？这弹幕上有谁有说开了？说实话，我很欣慰呀、啊。前几天打的时候弹幕全是菜逼，你怎么不去死？你玩你妈臭逼！全是这种弹幕，今天有他妈开了，厉害很。人生就是需要鼓励的呀，水友们。你带个红点给我吗？哈。我们去哪里集合呀？找了半天没有一个机瞄的，没有进。看兄弟们怎么说，看兄弟们怎么说。找个点行吗？我现在很慌。哦，我来帮你们看一下这个防区有没有人，好吧？啊，少了一个镜。这个防区安全的一逼，但是开过门。在桥头打架。老师，我们怎么做？我们要不要过去？走呀。他们打起来了，我去收点人头吧。卡莱丁 8就位，好吧。强哥，你在停你妈的妹妹的溪水呀、啊！我他妈裂开。强哥，你这车开的妈呀，强哥！
快去家里找个点好吗？不是，发财了，我们这里。这一波是 YGG 的锅，你知道吧？啊？没有，我说他们在打架，我说了呀。他是侦查，是他没收。怎么说？右边防区安全吗？不太安全，那里有一队，你要干他们吗？不是，找个点啊，他妈的，发财了，这波。发财了是吧？那我们就别在这里了，来，你跟我走。我炸了，抢各自的车，直接他妈开到两队交锋正中间。这边前面有，这边有那个有轰炸区。强哥这波不是开到左边右边，两边在打，强哥直接开到中间，都他妈给我停！我是你哥。我来我这，你开到他们两边交火的中心，你知道吧？中间，然后都停，就一句我是他的哥哥。啊，有个飞机在你后面。他被搬开了呀。什么？好，这飞机是你啊！操他妈的，怎么人他妈的在右边的呀？就开过门，应该没人了吧？有人？有人吗？有确定吗？有，看到了。那走了呀。那有个，等一下，看这个圈刷，我们再抢个位置，好吧？好好好。他这个飞机是好玩的，你别慌，老师他们现在……哎，我跟你说，富贵险中求，我感觉只能去刚刚乔老师他们死的那房区待着了。那你去，我马上来。老师他们应该还没上来。YTG 刚刚还有秀的操作，你知道吗？在天上让飞机往前滑，自己切到二号位开枪，你这能打死人好吧 ？Y 姐姐，我给你磕78个头。这个蹦蹦啊！好，你打不死，你给我转20块，接吗？接。好。故意骚扰你，赶紧交费吧，交费。不，他跑了呀。那你可以追呀，你可以追呀，你可以追。他很怂啊。他跑进树林有点难追啊。兄弟们加20。还有50多个人，我操你妈，有啥情况啊。打倒了，对不起好吧。喜欢玩他妈换的，喜欢玩换的，喜欢当工具啊，喜欢。老茄子那边人太多了呀，行不行？我得去桥头抢个房子。看到这个位置没有？完了，我没油。交费20交费，进行20 20。哦，这个飞机真的好玩，我他妈下次也要去玩，我好快乐呀，感觉跟他妈亚索一样。但我的亚索并不快乐呀。我的亚索厉害，只能委曲求全在这里了呀。什么意思？狗起来了呗？左手有人呀、啊，左手，那是我的烟。对，就这个方向有人。那个是车。近点了，茄子。怎么是茄子啊？我操！
哎，不是有信号枪吗 ？YJ 姐，那怎么说嘛？我现在叫，等下被秒了呀，对吧？我给，别在这里叫呀！我给你个 idea 好吧？啊，可以。你可以去一个碉堡，然后在碉堡外面放，然后呢，你到碉堡里面，他们来就打靶。可以，我看到这里有个车，等一下，这个位置应该有人了吧？这是三号标，四号标。